接着焊工把管子安装到了这个部件上，在它的中间用隔圈和法兰拼接，主要是让它更加的紧密。在安装消音器前，它能尽量的减少噪音。工人检查焊接点完好没有缝隙后，排气管就算完成了。下一步就是开始组装消音器了。这两半部件组合在一起形成了谐振器，必须得用铁锤将它紧紧的密封在一起。如果有丝毫松动，将会导致发动机废气泄漏。然后把谐振器固定在焊接夹具上。把这个钛环套和谐振器焊接到一起，这可以使一定量的气体进入到谐振器，再将消音管焊接到谐振器上，接着用玻璃纤维布紧紧包住消音管。这部分算是制造完成了。接下来制造的是消音器的外壳，机器把钛片塑造成圆筒状，外壳的缝合处采用的是强力密封胶焊合。很奇怪，并不是金属焊合。